那最近关注复古车的小伙伴一定看到了一台新车啊，就是时光1200。那其实高金的1200大家其实是很熟悉的吧，但是大家也知道高金有了一些变故，现在被凯威接手。那凯威新出的这台时光1200，大家觉得怎么样？那肯定会有人说49800这个价格贵了。我现在是觉得国内已经进入到一种病态了，就是你不管出什么车，大家都会喊贵。首先呢，这是一台1200的公升复古车，而且大家去看它的配置啊，它整体的外观设计，它的这个味道，而且你像辐条真空的轮、排气的造型、毛毛虫坐垫，它整体这个复古味道其实真的做的是非常到位的。国内这么讲究的车企并不多，而且最关键的还有什么？就是它所有用的供应商全部都是公开的，大家可以看到它的传动也好，还有各种供应商全部都是世界顶级供应商。那为什么有些企业它不愿意说啊？那是因为它用的肯定是没有这么好嘛。而且它的 ABS 用的也是博世的 ABS， 要知道现在国内做摩托车的真的没有几个舍得上博世 ABS， 一个是因为价格，还有一个就是调校的时间，因为你让博世给你匹配一道 ABS 真的需要很久，所以在做到了这些，我觉得它卖到这个价格是完全没有问题的，而且最关键的是它给了你6年的质保我觉得这个真的是本田带了一个好头现在国内所有的这些车基本上都跟进6年质保，而且要知道给到6年质保的几乎都是一些可以看到是一些中小排量。其实大家也知道，这个车的排量越大，电控件越多，它就越容易出故障。你像这台时光1200，它甚至还是整套的电子油门，对吧？它一样可以给到你6年质保。所以你再结合它的这个质保政策，再结合它整体的这些供应商体系，还有这台车它本身的这个设定，我真的觉得这个价格其实还挺香的，甚至呢我还觉得有一点划算。所以如果你对这台车感兴趣，能接受这个价格的话，我真的建议一定要去试一下应该月底试驾车陆续就到店了，你去试一试，实际感受一下它实际骑起来怎么样，实车表现出的质感好不好。尤其是复古车实车的质感真的是非常重要，所以大家一定要去线下实际看一下，去体验一下，然后再来考虑这台车值还是不值，你说呢？